各位朋友们，大家好。师父好。今天咱们聊一个特别严重的话题，就是这个命运可以改吗？或者可以改命吗？你们俩觉得呢？我们特别想听师父来给我们讲一讲啊。好的，好的。对，那这个命运也是大家都特别感兴趣的话题哈。那可以改吗？之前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人的一生的吉凶祸福啊，贫富贵贱呐，是不是都注定好了的？就是人的命是否是天注定的呢？好的，那我们今天就讨论一下哈。比如从物种来说哈。比如说，一只狼很难变成狗一只鸡很难变成鸭，就是猴子多么聪明变不成人，这个是物种很难跨越。但是这个人的命运呢，我相信是每个人都有兴趣，因为有了兴趣，就是说，尤其是当代特别相信科学的人就是已知的这个科学的人，其实他更相信命运。他怎么个相信法呢？他用自己说，我拼命努力的去读书，我努力的去工作，我努力去营造一个美好的人生，对不对？他用这种所谓科学的方式来印证着说，这个命运是不是就是说没有注定的，我自己在创造。其实他印证这个问题。那在我已知的这个命运来说的话呢，就不太一样。就很多人说有点觉得我有点迷信的那个感觉就是你的命运能不能改，首先建立在第一个点上，就是说你能不能知道自己的命运呢？你知道自己是什么命吗？如果你不知道，就谈不上什么改不改，对不对？别人富有了，你很难说那我是个贫穷的命吗？对不对？说我是个富贵的命，未来赔钱了、倒霉了、贫穷了，是不是也改了呢？不知道。那怎么能知道自己的命呢，师父？就是找预言家呀。对，因为通常算命的人通常就是小时候或者年轻的时候，那通常我们爱我们的父母亲呢，有的时候这个孩子得点病慢慢康复起来之后呢，其实心里不踏实，就觉得看这个孩子将来怎么样啊，是不是身体健康啊，是不是或者有好命运呢？其实最怕的是养不大。通常会找一些算命的人去给算一算。你像一些地方或者一些大城市人家早就知道有一些知名的相师，就是命相师越知名呢，大家就说他算的比较准，那么请他给算一算，对不对？对。应该说，在过去的中国，甚至说在当代的中国乃至全世界，我相信绝大多数人都是可能父母亲找人算过，或者至少有一半的人自己花钱请人算过。你们俩有找人算过吗？小时候可能。那就是小时候呀，那就是算过呀。有。你呢？我妈妈好像可能找人给我算过应该也算过的。对。她爱你，一定会给你算命那其实一般大家都算过，只是有的时候呢是出于说，信不信迷信的问题，所以就觉得，我没算过，我不知道，我不信那我们现在说一位特别实在的，那中国人都知道的有一部电视剧，叫做《大宅门》。对。我记得10年、20年前还是多少年前，就不是很远的之前有一部拍得非常好的电视剧叫《大宅门》。当中的这个导演郭宝昌老先生呢，他70多岁的时候，他接受某电视台的这个访问的时候他就讲了一段他小时候算命的事情。说起来可准了。大家可以看看好。我小时候算过命一次，是北京一个很神的一个算命的先生那会儿60多岁70岁吧，双目失明的。那会儿无数的大师大家都去找他算，
非常灵验，而且他的灵验的故事我也知道很多很多。那么我16岁的时候，我去找他，偷偷的，我都不敢让我妈妈知道啊。我就想算一算，我到底是从什么地方来的，谁买的我，谁卖的我，我的父母在哪儿？我那会儿是个谜我完全不知道啊。因为有人透露了，说你不是这家的人，我就特别想摸摸就找了这位师傅。他给我算的命，几乎让我目瞪口呆。你说当时就目瞪口呆？对，头一句就目瞪口呆。他头一句说，我到现在非常清晰的记得，他说你自幼父母双亡，姑妈养大最好，恰恰买我的这个老太太先放在她的娘家，我管她叫姑妈。而且那会儿所知道的是父母双亡。我当时就觉得，我说你是不是知道我的事儿？我当时我说你不要再讲了。我说谁告诉你的？他就急了，他说你可以不算你可以走，你可以，但是你不能质疑我的人格。结果最后不是让你往下说他就说你是12岁12年的运，就是一个12年一变，一个12年一变，一个就是还真是这样啊！那当时他往后说了吗？前边后边全说了，没有一条不准的。24岁有牢狱之灾，我就特别觉得不可思议。我说我牢狱之灾，我坐大牢，这不胡说八道吗？24岁我被救出来反革命，然后农场劳动改造。就那个时候一定就坐大牢的时候就想起这个事情了，就准到这种程度。他说你的中年没有钱花，你没有祖业可继承，我就觉得更可笑了。我没有钱花，我家财万贯，我想要多少钱要多少钱。我怎么会没有祖业继承？我妈妈所有的那些，她的所有的钱，所有的都给我的文化大革命花一下超光，没有办法再准了。他说你12岁要转运，改姓移民。我一下从他的娘家进了大宅门是12岁，你24岁转运，有牢狱之灾，24岁进监。36岁呢？36岁，到了48我开始明白。你看，48岁呢？到了深圳以后，我才进去侦查。你看，一直到我的60岁，还是大宅。他算到我64岁就没有了，算不下去了。他说你64岁没有了，我算不出来了。我说那是不是我就活到64？他说应该这样。他说但是人的命运是可以改变的。假如你64岁能过了这个坎儿，应该活到70、80岁。64岁的时候您遇到坎儿了吗？哎呀，我的天哪，我连门都不敢出。我64岁在家里待着，我都怕房塌了，你知道吗？哎呀，我老婆也说少出门，少坐车，别坐船，别坐飞机。那1年老老实实在家里待着。结果把这个混过去了。混过去了。那后边的所有的日子就都是赚来的了。都赚了，所以我现在活到70多了，我已经很知足了。好玩哈。是。对，你看因为这个给他算命的人呢，是个盲人的大师傅，只是看不见他。如果看得见，还说看你衣着光鲜呐，穿着漂亮的皮鞋，戴着名贵的手表，这个看不见你，完全是靠算命的算或者感应。你看郭宝昌先生呢，其实他就是自幼父母双亡。接下来呢，就是其实给卖出去了。卖给这个大宅门的这位女士，就是她的养母。所以一开始呢，养在她的娘家。在娘家女人在娘家，就是要么就做姐姐，要么就是姑姑，是这样的。所以呢，她把这个养母呢叫姑妈。你看好玩吧？好玩。人家一下子就给她说出来。第一句话就说的特别准。那郭先生以为说你知道我呀？那人根本不知道，他每天他就是算命为职业。每天来这么多人，我怎么知道你是谁呀？
是吧？还说还有一个关键点呢，说你是12年转一个大运，你看好玩哈，好玩。到了24岁，就是2个12年了哈，对，哎，这个进了监狱，那个时候就是文革哈，哎，给关起来了，而且他家那个时候是家财万贯的，那个电影中大宅门的这个就是当今的这个中国最知名的北京的一个药厂的这个传人，对，这是非常知名的制药厂啊，对，所以所有人都吃过他家的药，就是这样的。那人人都吃他家的药，你想他家多富有啊？是。那算命的说你是得不到这个祖业啊，也就是你们家财富你得不到。你说那个时候文革，谁没有罪过啊？对不对？反正有钱的有知识的都给打了，都给抓了。对。还有一部分给弄死了，是吧？所以他怎么能得得到啊？又隔12年，36岁，打倒四人帮，哎，平反了，是，这个释放了，哎，48岁又12年，进入到电影制片厂，对，哎，对，你看好玩哈，好玩，哎，又过12年呢， 60岁，大宅门，拍《大宅门》，60岁，我相大宅门信绝大多数中国人都看过这部戏哈，看过，就现在看还是比较经典的，是拍的哈，当然他那个质量，在当年的电视剧之中哈，他是拍的最好的，就首先是高质量的，对，哎对，就大投入，就当时几乎中国所有知名的演职人员都投入了这个演一个小角色啊。你看最知名的导演张艺谋先生在里面只扮了一个小小的一个角色，啊，对，都给我们这个大导演留面子哈，是给郭导演留面子，哎，你看好玩哈，好玩，哎，所以你看他这12年的一个运，对，人家是预知的哈，哎，他10来岁的时候去算，你看都算准了，这真是要过了一生到最后去看，对，对你非要走过了自己的这个人生历程哈，因为过去还没有发生嘛，哎，人家在跟你说你的未来的人生，就这个时间还没到来，其实就是预言嘛，对，算命就是预言你的人生，就是，好玩哈，好玩。那我相信他的年龄、他的知名度、他的修养，不可能编这么个故事，就是这样的，哎，所以。那我自己经历的，还有我见到的，这些就是能掐会算的，还有一些有特异功能神通的人，这个就说这样的话，我觉得很正常。但是对于绝大多数人来说，又希望知道命运，但是呢又不敢相信。但有一种算命肯定不准，他就是立刻把你哄高兴，就为了多拿点零花钱。就说的你好，你就高兴嘛，你多给点钱，就是这样。这正是算的啊，他不会这样拍你的马屁，就是是啥就是啥，他算出来啥，他就会说啥。这样的哈。所以的话，所以人的命运确实是注定的哈，师父。但是郭导演最后也说了一个哈，他看他64岁的一个命哈。那先生算不下去了，对，就觉得是不是，他就觉得是不是这命到这儿也就终了呢？那先生就说，这可能是，就是但是呢，人的命数之中有点变化。这个变化呢，就像说我们煮饭一样，放盐放油，随着你自己的口感，来进行调整。但是大致上你的命就是这样子。那他能不能活下去呢？那就他说闯坎儿，其实就坎就是一个坎坷，对一个过一个关的意思。其实所有的命相师都会告诉我们呢，就是如果你这个人还有点德行的话呢，就是你经常做善事哈，有可能闯过这一关。但是闯过这一关去，都有可能活到70、80岁。对他也是这样说的。对，据说这个郭宝成导演最后活到了83岁，他接受这个采访的时候已经70岁了，就是过了那个命相师说的那个关。
他才敢讲这个事儿啊。对，要不然的话，不敢说。你看到64岁的时候，他真的，他像他说的哈，不能坐飞机，不能坐轮船，不敢出门，就坐在屋里头都怕屋塌下来。是。真是，所以这算了命，有时候也是怕怕的。对。所以在人生这个命运的预言哈，就是这样子。那我现在再讲一个哈，给大家讲一个历史上非常著名的，一位被预言的一个人哈。那这个故事的这个主角呢，叫做薄姬。对，薄姬。这个薄姬呢，这个是在这个大秦帝国乃至到这个西汉王朝过渡的这个过程之中，那他那个时代最著名的2个人斗争，是谁呢？就是刘邦和项羽。对。楚汉相争。对。他是在那个时期的人。那我讲讲他这个出身哈。好。很好玩。那个时候呢，就是秦始皇统一中国。统一中国的时候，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中国呢有几个所谓的大一点的小国，你们还记得吗？有哪几个？什么秦、魏、周、楚、赵，对，齐，大概7个大国。对。周边的还不算哈。对。那么这个薄妃呢，这个薄姬呢，她是其中魏国的薄姬的母亲，应该说薄姬的母亲，她是当时的魏国的这个一个贵族的，就是很高级人物，王族之中的一个女人。她这个女人呢，也是可能当时青春年少哈，芳心大动，和这个一个底下的仆人，男仆人。有这个爱情的故事，那这个过去就不得了哈，这个他和他好了之后呢，就生下的这个薄姬，就当时这个小姑娘哈，你看也有点，这很真实的历史故事哈。是。那这个，所以这个薄姬出生呢，就是在这样一个很尴尬的这么一个，这个家庭氛围里头这个父亲是不好意思见人的。那薄姬的母亲是贵族，脸上也无光彩。是。对。那这个，所以妈妈呢，对这个孩子这个情况本身是自己造出来的事儿哈。你觉得对不起这个孩子，其实对他就是百般的呵护。等他稍微长大一点之后呢，妈妈想方设法呀，想方设法，因为他们是魏国的嘛，他也是贵族，想方设法把这个女孩子就是托人找关系，就是送给这个当时的魏国的国王。魏国国王的一个名字叫鲍，就是魏国人，他是国王，他们是最高级的贵族，姓姬的你像那个周天子，他们当时尊奉周天子哈，对，姓姬那他也是姓姬的所以历史上称为他是魏王，就一个字叫鲍让他嫁给魏王鲍。但是那个时候人不是一夫一妻制这个概念，没有规定说能娶几个生几个，没这个说法，就是反正你有能力，你有财富，你就娶老婆嘛，就是这样。那是国王的话，根本就更没谱了，到底有几个女人是属于他的，他也不清楚，就是比较多的意思。那所以这个薄姬的母亲把她想方设法嫁给了这个魏王之后，就是变成是朝这个后宫中的众多女人当中的一个而已。那么待了2-3年下来之后，妈妈就问：怎么你怀孕了没有？她说没有，所以平常都见不着她。所以这妈，你看我长这个姿色，她都不理我，她以为我是丫鬟，她咋还能让我怀孕呢？是吧？这是妈妈这着急呀！这个在里头，如果放到皇宫，这个王爷不理你的话呀，这还不如出来卖菜呢说这不行，我得找人给你算算这个命。如果将来没有什么出头之日，干脆出来卖菜算了
这个他毕竟是贵族哈，哎，花重金请得当时那个朝代之中有一个哈，秦始皇都让他算过命的一个人，哎，就是后来的这个西汉王朝的皇帝刘邦哈，都给他封过这种叫爵位的哈，高级官职，封过侯的一位大相师叫徐父，还是女的女相师，哎，因为女的很多更灵敏一些哈，女相师。就现在我们学相学的人呢，我觉得学的相术中的很多知识，其实都通过他流传下来的，是这样的。后人再通过他的书再进行总结嘛，是这样。那么他的母亲呢，花重金大价钱，请了这个最高级的相士许父大师，说给这个薄姬哈，当时这个小丫头，嫁给魏王豹的小丫头，看看相，啊，这个许父见了他说，不用急哈，说这姑娘哈，将来不得了啊，可是天下最富贵的人呐，她怎么个富贵呢？我告诉你们，她都能生出天子来呀，她能生出那个真命天子来，做皇帝的妈。皇帝是他生的嘛，当然皇帝他妈了。你想那就是什么呢？皇太后嘛，那是全世界当时最有权力的女人，应该就是她了。哦，因为是许父，那个时候已经很有名的人了哈。这样大相师说的，哇，他妈听了之后开心坏了，连跳3天舞呀，啊，太开心了。哎，他们就开始往外传。哎，结果呢，本来更不理这个薄姬的魏王呢，魏国国王嘛，就开始找薄姬。哇，就是你能生天子的话，因为魏王不是天子，他只是王，天子是指皇帝，皇帝下面才是王。在中国古代的王和皇之间有这么大的差异，就天下最大的那个叫做皇帝，啊，第二才叫王。说既然说你能生出天子来，生出皇帝来的话，那我得对你好点，是不？我将来我最起码是老皇帝呀，对不对？咱儿子他们还没怀孕的，都平常不理他，长得像丫鬟似的，啊，他当时长得并不美，这姑娘，啊，从此呢就对他好，总是希望他能给他生出一个天子来，哎，结果呢？结果呢？她就不怀孕。哎，就是当然我也没有考证历史说这个魏王和别的女人能不能怀孕哈，我没考证这个问题。反正和这位薄姬姑娘呢在一起，她就怀不了孕，就不见任何动静。哎，这个挺气人的吧？哈。对。但是呢，这个期间呢，就让这个魏王哈，那如果懂历史的人说，到了这个。刘邦和项羽争斗的时候，那过去不是已经让秦始皇把那个7国都灭了吗？如果有的国家的名字只有大秦帝国、齐等等的这些国家都没有了嘛？对，正是这个原因哈。因为秦始皇死了之后，他的儿子没有更大的能力来控制全国哈，所以大家就造反了。最容易造反的就是过去的这个小国家。啊，什么赵、魏、楚，等等的这些国家开始造反，那他们的王权哈，他们的这过去的王室的人就造反，啊，那你想哈，刘邦对和项羽争，项羽的名号叫啥？西楚霸王，楚是楚国嘛？对，他也是楚国的王室的后人，王族后人是这样的。所以之前的王族的后人就最容易造反，对，因为人家本来就是王，你管不着我。今天你用兵把我打败了之后，现在你死了，我开始造反。对，他的历史的大环境是这个样子啊，所以当算了这个命之后呢，这个魏王哈。本来魏王他们联合着刘邦，因为刘邦很能打，刘邦带了很多兵啊。那这个本来其中这个魏王叫豹的这个人呢，本来是和这个
刘邦是合作联军的，连在一起的，联盟了，联盟的联盟军，联盟军一起打谁呢？打秦始皇的这个王朝的统治，所以那就秦二世时期的统治嘛，就是大概是这个样子哈。等秦二世一给灭了之后呢，变成谁和谁打了呢？那刘邦这一个集团，这个军事集团造反的哈，和另外一个造反集团呢，项羽两边，旗鼓相当，他们在争天下，懂得了哈？这大概的这个历史的这个时空是这个样子的。但是这个魏王叫鲍的这个家伙呢，听许父，给他这个伯姬哈，给他的妃子伯姬算了这个命之后，就觉得将来这个大天下是我的呀。对。因为你看我的老婆将来能生出真命天子来的话，这什么未来成功的是我，对不对？对。我既然这么牛的话，我干嘛和你结盟啊？显得多没面子啊！我要独立，反正将来我得生出个皇帝来，那肯定我是老大。算盘打好了。对，完了之后本来是结盟的嘛，该去打别人他不打，我造反了，我不给你干了。这刘邦一生气，把他给灭了，就把这个魏王给砍了，杀掉了。结果就把这个魏国给吃掉了呀。为啥把魏国吃掉？知道吗？因为在当时哈，这个整个大中国的那个地图来说的，这个魏国哈，正是在一个腹地。就是人的心脏和肚子这个位置，如果不把它给灭掉的话，这个大国没法统一。所以无论谁当皇帝，肯定要灭他。所以也趁机，你不是不跟我联盟吗？不联盟我就杀了你。那么这样把他这个魏国王宫中的这些女人呢，就都归属到，因为他被汉王刘邦给灭了嘛，这叫刘邦给收到他的后宫里去了。该干活干活，洗衣服、种地、纺棉花。缝衣服，那这个伯姬也是他众多女人之一，给弄到汉王后宫里头干纺织女工，成奴仆了。都成为汉王的后宫的奴仆。就这样子。哎呦，这命运走势还是比较跌宕起伏的。哎呀，所以我说做总统夫人也不容易呀。是。做这些王爷的夫人也不容易啊，何况她不是唯一的夫人，是众多的魏王的女人之一。是。好不容易说盼着生个皇帝呢，没生出来，现在变成阶下囚。对。他们的丈夫还被砍头了。对。哎呀，这个命苦呀。是。那你想，他们其实每天忧心忡忡啊，生怕自己有一天被砍死。许父的预言是不是不准了？得往下听啊，因为这个近世预言，那个很多人都绝对崇拜的一个预言家，也不是空谈的呀，哪那么容易叫你觉得看到绝望的吗？不可能哈，那这个伯姬呢，是一个有修养的人，首先他是生在贵族家，对不对？就是他的爸爸虽然是个奴隶，我相信他妈爱上这个奴隶哈，也不是一般的奴隶，也是一个要不有能力，要不特别聪明智慧的人。所以，但是他自己的家族又是贵族，对不对？他从小就受到了非常好的这个教育。那个时候流行最高的那个境界，修道的概念，那一个道法哲学，对于这个伯姬的母亲哈，以及对伯姬的这个教化影响是非常大的。那首先还是一个有修养的人，如果学了这样的道法，其实就是学术观念嘛哈，他就变成有修养了。所以他很会为人。他为人的方式，他从不去争，他总觉得他能为和他们一起作伴的那些朋友们都能做点什么。他不希望说我是个吃白饭的。第二个，我不希望把你们的东西抢给我，但是我如果能替你做的，我就替你做，我能给你就给你。她是这么一个好的女人，肯定人缘很好。对呀，在古代也好，在现代也好，肯定是一个大家都赞美的女人，对不对？何况长得也没有什么竞争力，对不对？但是人又是比较实在，我相信在女人之中，这个人深受这些各位这个女士们的喜欢，也是，所以其中呢有几个好的闺蜜，都属于当时魏王属下的这个属于叫妃子吧，
哎，其中2个特别知己的闺蜜，这个他们这个魏王的后宫的这些美女们都不是归了这个刘邦的后宫了吗？刘邦有一天在别人介绍下，2个漂亮的妃子和刘邦就好上了哈。哎，那刘邦就很赞美这2个人，说又懂事，长得又漂亮啊。哎，这2个妃子都共同说：“嗨，王啊，你还不知道，还有一个长得不怎么样，但是特别贤惠的一个女人呐。哎，我给你透露个消息啊，我跟你说，徐父大师都预言说她将来生天子的。你要不要见见？”刘邦说：“哎呀，好呀！你看我像不像天子？人家都敢说你像啊，那你还不赶快找他啊？”所以也是叫人给这2个闺蜜的撺掇下，刘邦说：“行，明天你约他，我得见一见。”对，就第2天约见了。哎，刘邦一见他说：“你就是那个伯姬啊？”说：“我是啊。”刘邦说：“哎呀，我以为是你在这洗菜的呢，啊。我以为你是个奴仆呢，啊，行了，今天我还挺忙的，就要走，啊，一看长得确实，因为毕竟在后宫的王所欣赏的一群女人之中，一定是显得比较漂亮的女人，对不对？所以这个伯姬呢，在那帮漂亮女人之中确实不出色，所以一看这样，就是说找个借口走人算了，我不能说你太丑，我没空，啊，留个面子。那伯姬呀，非常的智慧，并且反应很快。哦，大王您走可以哈，我就报告一件事，你得走哈。我昨天晚上做了个奇特神奇的梦，哎，想听吗？我想听啊。那刘邦喜欢听讲故事啊，我就梦到一条龙啊，盘在臣妾的肚子上，好玩吧？刘邦说啊。这个梦很吉祥啊，那这样那个事儿明天我再办啊，那今天我就先住在这儿吧。哎，这就是历史的记录哈。之后，这个伯姬很幸运的怀孕了，再之后10月之后生下来个真龙宝宝，哎，一个小男孩，就是刘邦的一个孩子。好玩哈，好玩，哎，真生出来了，可是不是魏王的，是现在的，当时的刘邦还不是皇帝，对，当时的刘邦是叫汉王，这个汉王的孩子，刘邦之后就接下去当皇帝了，等这个孩子到几岁之后呢，他们也就，这个刘邦不就当皇帝了吗？对，就当成了西汉王朝。也叫大汉王朝的总皇帝，哎，那这个他有7、8个儿子呢，哎，对，这样子，对。可是，在那个时候呢，在这个刘邦的后宫里头哈，出现了两大超强的，让历史学家哈都感觉头皮发麻的2个女人，因为这2个女人哈而引发了一个历史上。哎呀，非常恐怖的事件。想听吧哈？想听。哎，一个是刘邦的，最年轻正宗结发妻子，正宗结发的这个妻子呢，哎，是姓吕，历史上称为吕后。因为他父亲吕太公嘛，啊，对，他是吕后，他正宗的第1个老婆。那么在慢慢随着女人呢，随着年龄越来越大啊，刘邦也到处打仗，到处跑，不可能天天能带着家属走，对不对？哎，在这个打仗慢慢过程之中呢，他又喜欢了一个美女，姓戚，就戚继光的那个戚，历史称为叫戚夫人。这个戚夫人呢，是一个，就记载来说是很漂亮。又很聪明，并且叫能歌善舞。有时候唱吧，就随时可以来一段。对。有时候跳舞啊，可美了。你说这个刘邦打完仗，听过那些烦恼的会议，对不对？哎，回到后院去之后，有一个这个能说的、会跳的，又能嘘寒问暖，能看着这个刘邦的脸色说话的一个美女的话，让刘邦呢
就觉得让自己放松了，缓解了这个做官的这个压力，缓解了眼前的开会中的烦恼。其实你就可以理解到这一点哈，又聪明又漂亮又年轻，所以刘邦呢就深深的被这个戚夫人给吸引了。所以这个吕后不在的时候，吕后就是刘邦的正统夫人哈，不在跟前的时候啊，就是这个戚夫人成为这个后宫之主。但这个戚夫人呢有个毛病，就是第一个就嫉妒心太强了。那刘邦比如说碰别的女人去，这个女人就会遭殃，是最轻则是挨打，重则可能会消失。他这个毛病厉害到什么程度呢？到后来不光是修理后宫的其他女人，而且呢，他还去在刘邦面前挑拨是非，这个编故事、弄谣言，还害一些刘邦下属的大臣，这男人也整。他这么个人，这太差劲了，感觉。对，你说这个就是有一个大问题了。你想刘邦的太太正统太太吕后回来之后，那吕后也不是吃干饭的呀，也是非常的智慧聪明，也很辣。她本来是个心胸很博大的人，但是遇上戚夫人这么刁钻她就可以当着刘邦的面就来制裁这个吕后就是按当代来说，你是新来的小三儿，是吧？你去整治人家正统的这个夫人的话，是不是你也太过于太上皇头上动土了嘛？但是戚夫人不管，不但去修理吕后，去争风吃醋，还做了一件天大的，让整个当时的朝廷引之为震动和一种混乱的状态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古代就是一旦确立了这个皇帝，就是刘邦当了皇帝了，大汉王朝的皇帝，刘邦也有点年龄了，因为过去的人在西汉就是大汉时期那个时候人平均寿命20几岁才，比如说22岁、25岁这个样子，那个平均寿命非常短。那时候一个是医药不够还有那时候粮食不够，再加上战乱非常的人的寿命很短。就这个时候刘邦都40多岁了，那已经算长寿了，对不对？那这个肯定当了皇帝就赶快就立太子，太子按像现在的话叫做皇储，就是皇帝这个职位的接班人，而且这个接班人一定是这个皇帝的正统的生的孩子，就是刘邦亲生的孩子，才能做这个接班人。他是问谁家的孩子，就是这个概念那明明刘邦，你不可能找另外一个人来当皇帝，否则天下大乱，大家不服。所以呢，就早早的就立了这个吕后的，就是吕夫人生的这个孩子叫做刘盈。已经立了太子，就是皇帝的接班人已经确定了。那戚夫人呢？她不行，那家伙就是说还得往上爬，要让刘邦换掉这个太子，要把他自己生的这个孩子叫如意，戚夫人生的儿子叫如意。你听这个名字也是当时这个刘邦特别喜欢的一个宝贝，等于是后来的嘛，后生的嘛，就越小的孩子越容易叫父母亲喜欢。他也想把这个如意把这个刘盈给代替了，但是从母亲来说不乐意是不是不乐意。你是后来的小三儿完了你抢我们的爱，抢我们的情，抢我们的权利，抢我们的宠爱，完了之后已经定的这个太子你还给我换了。其实当时的整个朝廷大臣都不乐意。但是戚夫人的枕边风超级威猛，就把这刘邦愣给说动了。哎呀，这个逼的这个吕后这实在压力太大了。
吕后也是多方打听，找这个解数，找方法，怎么样才能说动丈夫，不把自己的孩子给换了。哎，怎么办呢？他们毕竟是夫妻嘛，还是了解到这个刘邦啊，还是特别在乎。当时有4个世外高人，哎，这4个世外高人呢，是特别有智慧的4个人，特别修养和智慧，啊，学问那就天下第一呀。这4个高人呢，都隐居在有一个山叫做商山，商人的商，都隐居在商山，所以古人称为叫做商山4号，号就是白头发老头儿，就是现在说4位智慧的长者。刘邦呢，当时请他们来辅佐自己啊，这4个老头就没来。这个那吕后呢，动用关系哈，就是愣把这4个高人请来，一起来评论这件事儿。这4个老头呢，4个老君子吧，就是一起说现在的太子刘盈啊，说这是个贤德慈悲的君王啊。哎呀，我们上天都爱他，我们更爱他。哎，就有这样一种赞美和一种表态哈。而且其实当时朝廷的重要的大臣哈，还都倾向于觉得吕后是冤枉的。这个立的太子刘盈啊是无辜的，并且这个孩子啊品德很好，因为为人很善良。就这个刘盈，他们都看不惯这个戚夫人这个横行霸道，嚣张啊！嚣张跋扈，是吧？你争宠就拉倒了，你还能把太子给换了？当时所有朝廷大臣都反对，几乎。这刘邦想换，最后也没换成。就是说，既然是这样，大家都觉得你是个善良有德的人的话，哎，那就行了。如果以后你要当皇帝的话，大家都臣服于你，我也就放心了，就不用换了。就没有换成。那么在几年之后哈，刘邦也就去世了。那刘邦的在当时的那个时代环境哈，就刘邦不是皇帝嘛，对，他的亲生的孩子，尤其是男孩，都会封为王。你比如说过去那个叫楚国，对，那个叫赵国、魏国、什么代国燕国，是吧？那这些地方呢，还派他的亲生的儿子去封为王。比如去赵国的叫赵王，可是这属于刘邦的儿子。都是这样，各个王都是他的儿子。很少哈，从西汉王朝之后，历史上很少封皇帝，比如皇帝姓刘吧哈，很少封外姓人士为王，很少。除非说你当时为我们建立这个国家立下了绝对所有天下人都承认的天大的功劳，才被封为王要不然的话不可能。你像大清帝国的时候，你像有把这个不是他们家的人封为王的嘛，他没几年给灭了。像吴三桂他们，是不是啊？明明是满族人打下的王朝，对不对？他们是爱新觉罗嘛，是吧？结果你是汉人，并且你还是另外一个姓，是吧？像姓吴，封为王。那他当时不是打开关完了之后，让这个满族军队打进中原来嘛，所以为这个清朝的建立立下了功劳，所以他封为王。但是没等多少年，清朝就得灭他，就是灭外姓藩王，懂得了哈，就是这个概念。所以从西汉王朝之后，这个任何一个国家和时代就不会去封外姓的男人为王，因为他们封的王和后来的省长不一样，省长没有指挥军队的权利，知道吗？行政的，他只有司法权利，一般行政权利他没有调动军队的权利。但是王就不一样，王是属于自己的一个小国，说我这是这个国的国王，但是我们臣服于我们的皇帝。战国时期也是这个样子所以战国时期是乱封，谁有功就封谁为王，但是不管你姓啥，
就乱在这里。所以西汉也封王是封自家的子弟，这个我想大家就听懂了哈。所以呢，在这个两个夫人这个争斗之后啊，那么也就是就争红眼呐，争得不得了。那么在这个过程之中，刘邦也去世了，对，他是皇帝了哈。去世之后呢，这个这位夫人，这个各个，尤其是因为当时有大概7、8个儿子是属于刘邦的孩子啊，那都封为王了嘛，对，那这个刘邦一去世之后呢，那通常来说，出殡处理完之后，你属于该封为王的，你要到你那个属于你的领地，比如你的领地在现在来说是在代国去代国，在齐国就去齐国，说你不能待在这个京城。伯姬呢，他的儿子哈，被封为了代王，也是刘邦的儿子了哈，封为代王，他7、8岁，对，伯姬非常的聪明智慧，一看他们后宫2个主人哈，就是吕后和戚夫人这个争斗哈，已经达到最高潮了，正好皇帝也去世了，他就是在皇城待啊，随时弄不好就惹火烧身呐，小命不保啊。儿子也被封为代王了，说赶快走人吧，就赶快找后宫的主人呢，这个吕后去请假，说你看已经封了王了啊，皇帝已经归天了，那我们就去管理好我们那个代国吧，因为这个伯姬很会为人呐，对他的老大姐这个吕后也是恭敬有加呀，他是一个为人非常随和的人嘛，他早已经把这个关系也弄得特别好了。吕后觉得这个伯姬这个人哈，就是个心很大又很善良的一个人，留着他在这儿，给我也帮不上太多的忙。儿子已经封为代王了，就让他去吧。而且之后也没动他，他们就去了代国。对，就是到那个也不是个富有的国家了。这个代国呢，就是在当今来说中国的河北省、山西省蒙古大概这么一个交界的这么一个区域，不是特别富有的这么一个地方，这么一个小国，成为那个地方的管理者，一去就是10几年呢，对。这伯姬还是很能够懂得怎么样保存自己的性命哈。对，他也不留恋那个皇宫的荣华富贵，对，就一有机会他就说他要去代国。对，那这个伯姬呢，带着孩子到了代国之后哈，那就是非常的爱民，并且呢，生活特别简约，这个节俭，绝不会什么很那个奢侈傲慢没有，特别热爱他的人民，因为在这个地方他们就是国王，那这个伯姬呢，就是这个地方的是王太后。因为他的儿子是王嘛，他就是王太后，所以其实等于是孩子那么小，怎么懂得管理国家？对，其实就是这个伯姬伯太后在管理这个国家，是，所以他很懂得这个管理之道，怎么样对老百姓好，因为他对人就是本这个道学的精神哈，叫爱民如子。上天就是他说这个上天有好生之德呀，所以我呢，成为这个国王或者国王母的话。我一定是爱民如子，所以对代国的百姓哈，这是恩惠有加呀，所以从不去剥削大家，从不去欺负大家，这样一个人，受大家爱戴的这样一个，并且他把这样的感觉哈，就这种文化的传承，这种慈悲的心地哈，直接传承给他的儿子，他的儿子也特别的善良，对。那么他在这个代国这个治理代国这个期间呢，那这个时候不是已经刘邦他们的国君哈，就是皇帝刘邦已经去世了嘛？刘邦去世之后，历史上就发生了最惨的惨案，就是因为
刘邦的正宗的太太就是吕后嘛。当时跟刘邦打天下的所有的大臣敬重的就是吕后。所以吕后是有威望的，对不对？对。所以吕后很快就会给戚夫人灭门。是。毒死了戚夫人的儿子如意。慢慢像比杀人还痛苦的方法，将这个戚夫人，什么耳朵弄聋了，眼睛弄瞎了，舌头割掉，四肢砍掉，那就成为这样一个既没有死的，好像活着的一个生命状态。多惨呐！他就是报仇啊。本来也不至于，本来吕后也不至于是这么一个人哈。那可是呢，因为他们之间这个斗争哈，因为戚夫人不是要灭了他的儿子，换掉他这个太子嘛。他心中的仇恨早已经埋下。仇恨造成的这种惩罚的方法，所以把这个戚夫人弄成这样一个不死不活的一种惩罚的状态。是。灭了戚夫人的整个族。并且他越弄越厉害，最后干脆就把这个过去给他争风吃醋的刘邦手下的几个宠爱的妃子全给灭族，全给灭了。他还做了一件错事呢，灭了之后就灭吧，他又把他吕家的娘家的这个阿猫阿狗的人都封为了什么这个王、那个将军、那个宰相，就是都封了很多朝廷中最有权力的这个职位。300-400人，吕家的300-400人，那佣人都在朝廷做官。就是这样子，就成为了吕家的天下。是。所以刘邦去世了15年，当时是有皇帝啊，那个皇帝就是刚才说的太子刘盈啊。对。但是刘盈呢，在他妈妈这么强大的压力下，刘盈只管说点头。就跟你妈妈说，妈妈说同意，说同意；妈妈说封谁就封谁，妈妈说杀谁就杀谁，就变成是妈妈说的话，就代表是他说的话，就垂帘听政。傀儡皇帝了。其实傀儡皇帝，所以傀儡皇帝的形成就是首先这个年龄小造成的，他不懂怎么做事儿。但是刘盈呢，这个身体又不好，叫他妈这个叫做简直是恶魔级的这个妈这个统治下呢。刘盈也20多岁就去世了，之后又换了一个后代嘛，一个小皇帝上来之后，也是干了个7-8年就死了，所以这个吕后呢，吕后这个属于他真正统治的时代，整整15年。专政啊，15年。当吕后一死之后，因为吕后她是有威望嘛，吕后一死。那帮被逼的那个老臣没被杀死的有权力的老臣，立刻联手起来造反，就是开始去剿灭吕家的势力，恢复刘家的天下，恢复刘邦后代人统治的这样一个朝廷的天下。这样他几个刘邦正统的这几个王、这几个孩子都给杀了，被吕后给杀了。最后查了查呢，还有2个，一个是吕后的养子。有个养子叫刘长，没有杀，但是吕后她的养子，她又比较宠这个养子嘛，所以刘长长大就特别傲慢，想骂谁骂谁，想打谁打谁，所以大家都讨厌他。那么活着的再还有一个人，就是现在的就是这个薄姬的这个孩子，刘恒对，叫刘恒。因为大家知道这个薄姬的为人是非常的谦卑，宽容、仁孝、善良，爱民如子。他的这个孩子刘恒呢，成为了代王虽然真正的统治者是他妈，但是这个代王这小孩又特别的善良，但是又很聪明，不闹事，很低调，他智商又很高，就是说在这个剩下的2个刘家的后人之中，大家觉得还是这个刘恒更靠谱，更善良，尤其是他这个妈妈也很善良，这个不一样，说大家就选了这个刘恒，来接了真正刘邦的班，成为新一任的皇帝。
这就是后来成为历史上鼎鼎大名的汉文帝。汉文帝，在中国历史上哈，汉文帝和他的儿子，他去世之后接班人叫景帝啊，汉景帝，这是个文帝、景帝治理的差不多30-40年的这个时间里头哈，是中国的大汉这个王朝时期最富有、最贤德、最太平、最好的一个时代，是这样的。太平盛世，太平盛世，所以薄姬真的生了天子。哎，对这个天命成为天子了吧？是，哎，那这个不光是生了，而且特别好。对，这个文帝哈，这个好可不是装的哈，因为他一当皇帝那么多年呢，那好的不得了。举例子来说哈，他们封赏的这些他的官员大臣呐，都穿的是布的、绸缎的或皮的鞋，对不对？文帝呢，就是这个皇帝穿的什么鞋呢？草鞋。皇帝的龙袍哈，穿了40年，舍不得换。特别节俭。因为那个时候他那个纺织技术很高哈，他那个衣服龙袍肯定是用蚕丝刺绣出来，再加金丝啊、宝石啊，对不对？他一打听，哇，做我这个龙袍花这么多钱呐！说别做，我这个平常呢省着穿，也别弄脏它。不用的时候给它挂起来通风啊，所以有的时候忘了之后，干脆穿个普通的布衣就上朝。大家知道他是皇帝嘛，穿个草鞋，就去处理公务，就舍不得穿他的龙袍。到去祭天祭地的时候啊，祭祖的时候才穿上他的龙袍，是这样。办公都不穿龙袍，因为这个造龙袍太贵嘛。你想买一双皮鞋多少钱呢？现在说别人花这个500块钱，那时候铜钱哈，500个铜钱才买一双皮鞋，那买一双草鞋呢，可能就是10块钱。我说那干脆还是穿草鞋划算，他也穿草鞋。这是皇帝啊，那么他在这个宫廷里头办公生活，对不对？其实挺闷得慌的，总打听这个城里头这个皇城以外的这些事儿，对不对？很吸引他。他一出去呢，就会弄得大家就是治安问题、保安问题、花费，对不对？所以也不敢轻易出去，但对外面还是总挺向往的。对，所以在他宫廷里头有个小山包，他经常站在那个山包上往外看。他下头那些助理助手哈，就是说，你看，这是皇帝，你站在这有时候那个太阳光给晒的呀，晒得他脸都红啊。是。有时候下雨的时候大雨吧，他也在那站着看，说。能不能给他修一个亭子，叫瞭望亭，看城里头，是不是啊？来避一下这个日光暴晒和这个大雨。给那底下大臣都批了，说要动工。他也问人多少钱啊？说2000多个铜钱，不行，说太贵了，这个能养一家人生活好几年了。说我不盖这亭子，就这么节俭。所以这个不是装的哈，也不是传说，就真是个特别节俭的。但是哈，从历史评价好皇帝，不是因为节俭就是好皇帝。对，是首先皇帝的职位是管理人民，对不对？让人民丰衣足食，天下太平才是好皇帝。他都做到了，他做到了这个，并且还节俭，所以叫天下第一仁慈智慧的皇帝，就是文帝。他是这么个人，好玩吧？哎呀，太好了！所以这些啊，这个好，你说是天生的吗？有后天的教化吧。对，和他妈妈应该很有关系。我觉得天生的资质也好哈。我觉得他这个妈妈哈很伟大。妈妈就是这么个人，所以孩子也变成这样的人，特别的善良。是仁爱。他这个满脑子都是爱人民。所以他当了皇帝之后，他就是这么做，不弄虚作假，真的是对大家好，所以成为了中国历史上最宽容、最智慧、最好的皇帝，真是棒，棒，所以这个许父大师，预言了薄姬，能生出皇帝来，终于实现了，对，这样的一个。命理的预言是吧？是。
好玩吧？好玩是，这虽然有点好故事曲折，但最终还是曲折是故事问题，对不对？对但是最终他就真生了一个伟大的天子。是对。这薄姬的一生也是真的充满了戏剧性哈，师对傅啊，对这跌宕起伏啊，但是也像师傅讲的，他的为人，他的处世哲学哈，也让他最后得以就是非常好的善果啊，对那他这个生天子啊，有这样的天命哈，这真的是看着是很大的这样的一个天命哈。那师傅是大人物才会有天命吗？就像平民老百姓，有天命吗？我今天用词这个天命呢，其实也是讲这个人的命运哈，就是命运或者使命啊。我觉得谁都有使命。比如说大人物是大使命，有大天命啊，大人物大使命。那么这个小天命呢，就是普通百姓小人物小使命。我们之前讲过说，你可能天生就是一个厨师。有很多人你是读书不行，炒菜特别厉害，对吧？而且特别喜欢炒菜，是。所以你干别的还不干，干建筑不干，干木匠不干，我就炒菜。这个天生就是厨师，是吧？有的天生是木匠，这个他就特别能做木匠活，做家具哈，手可巧了，对。所以我觉得天命都是有的哈，就是人这一生的使命，人人都有，对。对，我记得师傅以前给我们讲过您家乡的一个故事。对我们家乡很多年前哈，现在是说可能40-50年前吧哈，有个事儿，那个时候呢，大家也是瞎学哈，就是有随便2个人用手呢扶着一点，就是筛米筛糠那个筛子下面呢别上一支笔或者别一支筷子。在一个很平坦的桌子上哈，把这个白面呢，给它均匀的撒上去。撒了白面之后呢，不管有虫子爬过，还是用手划过，都会留下印记，对不对？所以呢，他就把这个，就是做这个动作。这个动作我们就称为叫扶击。手扶着，这个击呢是一种希望得到一种预言的意思。对，就2个人扶着。2个人扶着的人也没文化，也不会写字，就变成谁来问事儿，他们心中说有一个神来帮他们，那有一个大姐有个大姐说来看看我本姑娘命运怎么样，这个说神来吧，赶快给我们一个指引吧，这大姐将来能做什么样的工作呀，好不好啊，干啥的晃荡，最后那个笔在这个白色这个粉面上写出来织大席这么神奇。织就是编织的织，席子是铺在床铺在地上这样的一种就是用这个高粱杆经过加工之后编织出来的一个铺垫代替褥子的一种东西。席子当然也用芦苇编的都有织大席。织大席是一个我们家乡来说，女人编织它挺累的呢，挺累的，手又痛，全身痛，她的使命织大席，结果终于她的命不会干别的，就是织大席。最后真的是织大席。对，还有一个年轻小孩那10几岁，说我就惦记着我能不能娶上媳妇儿，一个小男孩也是扶击扶着晃，说媳妇2个，2个媳妇儿。对。这小孩一听高兴坏了，就拍手，我能娶2媳妇儿等长大之后娶一个媳妇，1年之后死了，掉到水里淹死了。所以小孩也挺能干的，很快人家又再介绍一个，就娶了个第2房。果然娶2媳妇儿，他不是问能不能娶上媳妇吗？还娶2，果然都应验了。还真是神的指示。我就是说这个大人物有大的这个天命，也就是命运吧小人物一样有天命，对，什么样的人都有天命。明白了。就看你的天命是干啥的。每个人来到世上都有天赋的使命对，都有我们要做的事情。对，所以通常说人的这个
寿命啊、财富啊、子女几个或子女状况，等等的都差不多。如果很会算的人都能给你算出来，都是一种定数。有趣，是。那师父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伯姬的故事呀。看伯姬跟那个吕后，他们两个其实都是曾当过那个皇太后嘛，都有生天子的命，按理来说。但为什么就是吕后她的那个孩子刘盈，他就是年纪轻轻就去世了，而且就做了8年的傀儡皇帝。但是就是伯姬的儿子刘恒，他就能创造文景盛世。那做那么成功的一个皇帝，就是这个伯姬跟那个吕后的这个天命这方面有没有什么不一样呢？这个我首先是说这个这也是天命。第一个我相信天命啊，就是说包括是来捣乱的也是一种天命啊。但是我更相信一点的呢。就是教育的学说，比如吕后，她生的那个儿子哈，比如当8年也好，当几年也好哈，这个，所以预言师呢一定会预言他这个儿子可能当8年天子，也许都说出来了，但是天子和天子不同啊，是因为吕后，因为在那个时期哈，尤其是所谓文明的人。一定要学习一种什么精神呢？就是孝顺，尤其是孝顺母亲。在中国古代尤其强调这一点。这母亲养育你是最亲自来抚育你、培养你、教化你，对不对？呵护你。所以说，你给谁翻脸都不能给母亲翻脸。对，在历史上一直是这样来教育大家的。是百善孝为先嘛。对，孝当中第一个孝的是母亲。其次孝父亲，是这样哈。那我觉得像吕后哈，她的孩子那么弱，我觉得是这个能量呢，就是这个他儿子这个天子的能量被吕后分去了一部分。他用这个他的权力这个能量杀了很多无辜的人，并且杀了很多是同族的人。对，你想啊，当时他的小皇帝。也是刘邦的孩子，杀的那几个其他小孩也是他的兄弟嘛，对，就同父异母的兄弟，手足啊，甚至是他的叔叔，是什么舅舅等等的，很多都给杀了嘛，都是他自家的亲人，可是被他的母亲吕后给杀了。那么这些整个杀人的这个罪过的话，那更使得这个小皇帝哈更加显得能量匮乏。身体虚弱，所以使得这个小皇帝哈，在历史上没几个人知道，还有刘邦还有这么一个孩子当过皇帝嘛，都从人们的记忆之中好像被抹去了。对。还有他母亲的这个专横哈，使得大家都不太承认这个皇帝。是这样的，所以这个他的一个是这不道德行为，对，使得他的这个能量，对，使得他这个能量。就减弱了，至少善的能量、天子的能量减弱了，这横行霸道的能量增得太强了，杀人太多，这你曾经是被危害，但是你一旦缓过手来，丈夫去世之后，没人管得了你了，他就开始一种叫肆无忌惮的暴虐的杀，这是大家都讨厌的行为，所以他在历史上是挨骂的。那他自己亲生的孩子呢，在历史上没有留下什么美名。对，这也是个因果。对，与妈妈的这个恶行有绝对的关系。感恩师父讲解。对，那这个伯姬哈，他是有生天子的命，他的这个为人处事的哲学，这个不争不抢哈，隐忍的智慧，他可能是不是不生天子，他也会能够兴家。这样旺家这样的命，特别贤惠她。对，如果一个贤惠的女人哈，很难是说她不能成就一番事业。如果她就一个贤惠的女人，第一个就容易兴家。一个恶劣的女人是败家。所以就是
谁会娶了这个女人，谁就会兴旺发达。这第一个兴丈夫这个家。第二个呢，就是立子女。他教育的孩子多好啊！对，他教育的孩子只想去帮人的人，你想，哎，那这样的人他对别人没有伤害性啊，对不对？所以大家呢，反过来就帮他。是。在这个传说中有一种说法叫做“我为人人，人人为我”嘛，对不对？我经常帮大家，但我有困难，大家会自动帮我。是。虽然我不求这个，但事实上大家会这样的，对吧？你总是帮我，今天你有点，比如你有点病了，我赶快来帮忙。你要搬家，我赶快来出点力，就是这样。对，所以总是利益他人的人，那么大家就会喜欢他。好的。那所以像薄姬这样的人哈，就是他的家人哈，一定都会能成就一番事业的人。是。对。所以有天命，还要有好的这样的行为，对，有善良的心哈。对。他最后能够有很好的善果。对。感恩师父。所以这个文王上位之后哈，也博得了众位大臣的哈非常积极的来协助他。对。乐意给他干事儿。因为这个人他善良啊，你不要说我有权利，我天天骂你，对不对？他不是这样的人。所以他对所有的人都是宽容的。对。并且他的宽容哈，还有一个叫历史性的叫改革宽容。就是在他就是刘邦造反之前哈，刘邦造反之前不是等于是秦始皇留下来的那个法律嘛，就属于大秦帝国，对不对？对。大秦帝国的时候，华人都懂得有一个历史的一个超大的事件，叫做商鞅变法。商鞅变法，变什么样的法呢？它就是一种学派，一种学派。有一种派呢，我们笼统上来说叫做道派。道派就是说，与所有的天地人自然都是合二为一。我们本来就是来自于一个母亲，我们看谁打谁呀？你自在就好了，他不争斗。这个可以成为叫道派。而儒派呢，说我们就是相信天地和君，那我们就做臣。我们孝敬我们的老师，我们绝对要忠诚于我的君王。我们绝对去敬拜这个天和地。这是儒家，就是孔子学派。那么还有一个韩非子学派呢，叫法家。这法家呢说，人之初性本恶，不揍他就闹事儿，他犯事你就揍他，对不对？其实后来全世界的统一当中都融合了所谓法家的观点，就是方法规则化，对不对？就像我们过马路，是吧？那个看到绿灯你可以走，红灯不能走。你如果闯红灯，你被撞死的话，我相信司机不太负责任，至少责任很少，因为你实际上你这个闯红灯啊，大家变成全民统一化的一个法则嘛，这就是方法，方法进行管理。在商鞅变法之前，秦国非常贫穷，那么商鞅所倡导的说，人性虽然都有善和恶，但是不管它就越变越坏。没有方法进行疏导它、管理它的话，就甚至变成暴民、乱民。那个时候，很多国王都管不了底下一个山头的一个家族。家族人多，你要打我就给你打，就弄成这个官和地方的势力之间很多他不听你的。那他们用的什么样的规则呢？说你必须得听我，不听我就要惩罚你。而且我惩罚就绝不停手，我宁可我死，我也得把你干掉。这都用法则的观念。所以到了这个商鞅变法之后，商鞅的死正是他倡导的法，让大家看不惯他这个提倡的这套行为商鞅也死于自己所倡导的严苛的法律，带来了五马分尸的一个痛苦的结果。但是他还坚持说，我的法一定要流传下去。所以在秦这个当年的这个秦国就是那个时候还没有那个大皇帝那个时期秦国持续了6代皇帝才传到了秦始皇。因为他们这么特别就是相信这种法则和非常严苛的
法律惩罚，这样的一种精神指导下，那么秦国变得很强盛了。它的比如说农业生产呐、工业制造都很厉害了，所以它才强大了。攒了6代人，秦始皇才统一了天下。所以他这个法家思想对于秦国的整个建设起到了一个重要的一个帮助的作用，是这样。所以当时秦国就是说，你们家里头不管是男的女的哈，你们家大门不用锁，没有盗贼敢进去，因为逮住盗贼之后，先剁一只手，才敢去啊。你这一辈子没法偷东西了，吃饭也不方便了，对不对？逮住2次砍2只手，挖眼珠子，你还敢吗？不敢，所以这法律特别严。对，所以今天新加坡打鞭子算啥呀？所以和秦朝法律比根本不算啥。是，所以人人不敢犯法。哎，所以这个到了这个汉文帝，就到了汉朝了。其实他们时隔就是几十年哈，到了汉朝，就是到了这个汉文帝之后，他倡导的呢，用宽容慈悲治天下，历史上称为叫做无为而治。道家思想嘛，就是说天地自然都是一体的，都是来自于一个母体，对不对？我们本来就是一家人，我们干嘛去伤害呢？谁都是好孩子，对不对？错了之后，适当的说一说，惩罚一下就行了。本来判5年的，结果现在罚5000两银子算了，就是用罚款多于惩罚。掏点钱不至于让你去坐监狱，不在于是什么挖鼻子啊，什么割耳朵呀、剁手脚啊、脸上刺字啊。他废除了很多非常严酷的那个酷刑，很多折磨人的酷刑都给废掉了。哎，也有人说宽容，我们对坏人的宽容让社会不安，其实适当的宽容哈，对整个社会的经济发展特别有帮助。他们当时富裕到什么程度呢？就是到了景帝的时候，其实到文帝去世前的时候，他们国库的放那个铜钱哈，过去的铜钱圆的，中间是个方的一个孔嘛。对。这种发明特别好，就拿个绳子穿过去，可以背在身上或者挂在墙上，比较容易储存。如果没有孔呢，像一个硬片中间没有孔，圆大头就是没有孔，就不好携带的是。所以呢，到了这个汉文帝统治10几年之后哈，他国库存的这个钱呐，叫堆积如山呐，所以整个变成叫国富民强了。对，到了这样一个兴盛时期。后来他去世之后，他儿子景帝接了班，一样和他做法差不多，还是维持这个无为而治，特别的宽容，使他们的这个叫什么政治、文化、经济、科技都繁荣，非常繁荣。感恩师父，带给我们这么好的一个故事啊。那我这里也有一个故事想跟师父分享。好，是一碗白饭的故事。这个在20多年前呢，有一天的黄昏啊，有一名像大学生的男孩徘徊在台北街头的一家自助餐厅的门前。等到吃饭的客人大多都离开了呢，他才面带羞涩、犹豫地推开店门。男孩低头轻轻地说：“请给我一碗白饭好吗？”店内刚创业的年轻夫妇见这个男孩没有选任何菜，纳闷了一下，也没有多问，就立刻盛了满满一碗的白饭递给他。男孩在付钱的同时，不好意思低声说了一句：“我可以在饭上淋点菜汤吗？”老板娘笑着回答说：“没关系，你尽管用，不用钱。”男孩吃饭吃到一半，想这淋菜汤不要钱，于是又多叫了一碗。老板很热情地回应说：“一碗不够是吗？我这次再给你盛多一点。”男孩说：“不是的，我要拿回去装在便当盒里，明天带到学校当午餐。”老板听了，心里想，这个男孩子可能来自乡下经济环境不好的家庭。
为了不肯放弃读书的机会，独自一人北上求学，甚至可能是半工半读，处境的困难可想而知。于是悄悄在餐盒的底部先放入店里招牌的肉臊1大勺，还加了1颗卤蛋，最后才将白饭满满的覆盖上去。乍看一下，以为就只是白饭而已。老板娘见状，明白老板是想帮助那个男孩，但是她搞不懂为什么不将肉臊和卤蛋大大方方地放在饭上，却要藏在饭底下呢？老板贴着老板娘的耳朵轻轻说，男孩如果一眼就看到白饭上面有加料，说不定会认为我们是在施舍他，这不等于直接伤害了他的自尊吗？这样他下次一定不好意思再来。如果到另外一家餐厅去吃白饭，那一直这样吃白饭，怎么有体力支撑读书呢？老板娘说，你真是个好人，帮了人还替对方留面子。哎，这个时候老板就说了，我不好，你会愿意嫁给我吗？两个夫妻啊，沉浸在帮人的快乐里。男孩吃好了以后起身呢，就离开了，说了一声谢谢再见。当男孩拿着沉甸甸的饭盒时，不禁回头望了老板夫妻一眼。老板夫妻说，要加油哦，明天见。老板向男孩挥手致意，话语中透露着请男孩明天一定再回来店里用餐。男孩的眼中泛起了泪光，却也没有让老板夫妇看见。从此，男孩除了连续假日之外，几乎每天的黄昏都会来，同样是在店里吃1碗白米饭，再外带1碗走。当然，带走的那1碗白米饭底下，每天都藏着不一样的秘密。直到男孩毕业，往后的20年里，这家自助餐厅就再也不曾出现过男孩的身影了。直到某一天，将近50岁的自助餐店老板夫妻接到了市政府要强制拆除违章建筑店面的通告。面对要中年失业，平日的积蓄又都给了儿子在国外攻读学位，想着以后生活可能无依无靠，经济陷入困境，不禁在店里难过的抱头痛哭了起来。就在这个时候，一位身穿名牌西装，像是大公司经理级的人物突然来访。他说，你们好，我是某大企业的副总经理，我们总经理命我前来，希望能请你们在我们即将要启用的办公大楼里面开自助餐厅。一切的设备和食材都由我们公司出资准备，你们只需要带领厨师负责菜肴的烹煮，那盈利的部分呢，你们和公司各占1半。老板夫妻一脸疑惑说，你们公司的总经理是谁？为什么要对我们这么好？我们不记得有认识这么高贵的人物啊。这个总经理就说，你们夫妻是我们总经理的大恩人和好朋友，总经理尤其喜欢吃你们店里的卤蛋和肉臊，我就只知道这么多，其他的等你们见了面再谈吧。终于，那每次用餐只叫1碗白米饭的男孩再度现身了。经过20年艰苦的创业，男孩成功地建立了自己的事业王国。眼前的这一切，他全都得感谢自助餐厅老板夫妇的鼓励与暗自相助，否则他当初可能根本就无法顺利完成学业。男孩和这个夫妻俩聊过往事之后呢，老板夫妻打算告辞。这个时候，男孩起身对他们深深地鞠了一躬，并且恭敬地说，我们一起加油哦，公司以后还要多靠你们帮忙，明天见。真好。真的是很温馨很温暖的一个故事哈，师父。这好感动啊。对对，这也是这个夫妻俩当时帮这个男孩的时候哈，相信可能有一些餐馆有一些夫妻他们也会就是遇到这么贫苦的孩子，是想要伸出援助之手哈，但这个夫妻他帮他的时候还想到了要给他留面子，还真的是想了方法哈，
不让他看到多给他的那一份卤蛋和肉臊啊。对，我觉得帮人是善良哈，对，还能给人帮人还留面子，还不要让人感觉到有那种不好意思那种感觉哈。对，这是修养。这是一对有修养的开餐馆的这个一对老夫妻。真好哈，真好，非常有耐心，一直不间断，每天都这么帮他。对，真是。哇，而且不图回报。你看男孩子上大学毕业了，再也没有出现过，也就这件事就过去了。对。可是没有想到几十年后哈，在夫妻俩最困难的时候，这个男孩来帮助他们了。对，这个真好哈。所以就说莫因善小而不为嘛，就是可能你这个一个小小的善举，就是你不知道，就是几十年后或者对，就是你未来你需要帮忙的时候，也许就是能够有很好的回报。对，像在《地藏经》中哈，我记得我们讲《地藏经》的时候，对，是吧？你就是作为贵人、富人，甚至国王哈，你再去帮助这个贫苦大众的时候哈，还得下心含笑，还你要亲自的，还要语言要温和的，面带微笑的去帮人。还不能说我有钱说这个给你算了，对，就扔过去那样子，那种傲慢的感觉都不行真是，所以这一对老夫妻哈，这种感觉让我感觉到那种下心含笑的慈悲哈，听着又感动又温馨的那种美妙的感觉，非常受启发，是真的帮人，好，师父，就是我们现在知道行善能够改命的这个道理嘛，但是有一些人呢，他们可能会遇到一个情况，就是说可能这个人心地也挺善良，然后也不断的也是在做一些善事，但是觉得人生中看似还是会遇到一些不太如意的一些情况，就是接下来有个故事想跟师父和大家分享，就是唐朝开元年间呢，小山村里有一名叫邱开渊的人，他性格豪爽，比较好客。有一年，村里来了一名游方道士，邱开渊深情款待，留他住宿一晚，和他促膝长谈。游方道士告诫他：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命是天生的，运气却是可以改变的。多做善事，不做恶事，命运自然能够得到改善。邱开渊呢，就听进了心里，他暗暗发誓，从今往后一定要多做善事。谁家要是有什么难事，他得知之后一定尽力帮忙，有钱出钱，有力出力。邱开渊所住的那个村子里啊，他门前有一条河，却没有桥，所以如果大家要到对岸去，他必须绕到10几里外的一个地方才能过桥。然后假如村前有一座桥呢，人们就可以少走很多冤枉路。村里的人曾经多次商议，想要集资在河里架一座石拱桥，却因为筹集不到资金，搁置了下来。邱开渊决定自己要修这道桥，给大家带来方便。所以到了秋冬枯水的季节呢，他就召集自己的家人，在河中间用石头垒起了2个桥墩。第2年春天，他又摆了2桌酒，请来了几个亲朋好友，上山砍伐了10几个木头。他在家里用斧头敲敲打打，将木头固定起来，制作了一座简易的木桥。当木桥开张之日，村里的人都来观看，哇，叫好声一片，为邱开渊鼓掌喝彩。为了修建这座桥呢，邱开渊也挺辛苦了，他就整个人瘦了一圈，他的家人也跟着吃了不少苦。如今能得到大家的肯定，他的心里也乐开了花，这才体会到了做好事的乐趣啊。但是呢，没过几天，邱开渊他在耕田的时候，他不小心摔了一跤，在床上躺了3个多月，才能下床走路。为了给他疗伤，家里还花了不少钱。老婆心疼钱，也心疼老公，抱怨地说：我看这个老天好像不太公平啊，你做了那么多好事，也没让你得到什么善报。不说别的，光这座桥你耗费了多少精力啊，为何还要让你受苦？邱开渊只是笑了笑，好言劝慰了老婆一番。接着又过了2年多，
村里杨老头的家里要杀牛，就叫邱开渊去帮忙。原来这个杨老头他的家里喂养了一头母牛，母牛生了一个小牛宝宝。最近杨老头的小儿子得了重病，医生说儿子气息很弱，需要上等的人参来补充，否则抵不住药力会落下残疾。杨老头他手里没有钱，原来打算就把母牛给卖掉了，谁知一直卖不出好价钱。他算了算，那还不如杀了卖肉那个划算，所以呢，他就让屠夫挑来了杀牛的刀，然后邱开渊呢，等人去绑这个母牛过来。这时候呢，小牛就挣脱了绳子，发出了一连串的叫声，跪在了屠夫面前。母牛也发出了叫声，跪在地上，眼里流出了泪水。此情此景，让人不忍观看。杨老头就对那个母牛说：“真的不是，不要怪我狠心，家里需要用钱，我也没有其他的办法。”他又对小牛说：“对不起，我也不想让你失去母亲，但凡有一点点办法，我一定也不会拆散你们母子。”这时候啊，邱开渊他看到这个场景，早已经泪流满面。他就对那个杨老头说：“哎呀，算了算了，咱今天就不杀牛了，这个母牛我买了。”杨老头还在犹豫，那个邱开渊就说道：“我知道你的苦衷，价格再给高一点，我不会让你就是低于卖牛肉的那个钱。”这时候才见到杨老头喜笑颜开。邱开渊给了钱，把母牛牵回家喂养，而且每隔2-3天，他就会牵着母牛去杨老头的家里，让母牛和小牛能够团聚。但是过了没多久呢，邱开渊去朋友家里喝酒，在这个酒宴上，有一个说话挺风趣的人，他讲了一个笑话，逗得所有人都哈哈大笑起来。邱开渊一口酒呛在了嗓子眼里，好半天才缓过劲来，但是从此以后就落下一个打嗝的一个怪病，动不动就打嗝，特别是吃饭的时候，所以他根本没有办法好好的吃饭。邱开渊吃了1个多月的药，也没有治好这个奇怪的打嗝病。有一天呢，老婆就伺候他的时候，就又长叹一口气说道：“你这个人啊，心地那么善良，你看又修桥，然后又救那个母牛，然后又干了那么多好事，但是为什么还是要遭受折磨啊？你看你就得了这个奇怪的打嗝病，还能让你遭受那么长时间的罪，我觉得老天真的是不公平。不是说善有善报吗？那你的善报呢？依我看呢，你以后你还是不要去做这种善事了。”说完，老婆就哭了起来。邱开渊安慰了她好长时间，老婆才停止哭泣。但是这个老婆的话呢，也深深地印在他脑海里。他就想，难道说善有善报是假的吗？邱开渊心里虽然有了这个疑问，但是他却没有停止做善事。只要遇见有人需要帮忙，他都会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绝对不会袖手旁观。有一天呢，邱开渊去城里拜访亲友，闲聊的时候，亲友说城里来了一个外地一个很厉害的算命先生，他不但算命很准，而且有一个特异功能，就是能在阴间走动。邱开渊听了之后挺感兴趣，他就想跟朋友去拜访这位算命先生。没想到呢，到了算命先生这儿，算命先生看了他一眼说：“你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我没有办法给你算，就算算了也不准。”邱开渊非常诧异，他就问：“这是为何啊？”算命先生说：“善人的命运一直在改变，善有善报，因此我算不准。”邱开渊坦言：“可是呢，我真的是感觉我的命运一直没有改变，我觉得善有善报在我身上就是一句谎言。”算命先生说：“其实你的命运啊，早已经得到改变，只是你不知道而已。”那邱开渊还是想辩解，他说：“那你拿什么证明来给我看呀？”算命先生就大笑说：“你还不信，我就带你去那个阴间查一查吧。”说完呢，算命先生就让亲友守住门口，不要让其他人进来打搅，就握着邱开渊的手，闭上了眼睛。没过多久，邱开渊也感觉就是睡意来袭，靠在椅子上就睡着了。
不一会儿呢，他们到了一座大殿的门口，算命先生对守门的鬼差说：“我要找判官。”鬼差就让两人进去了，来到了一个房间，里面坐着一个判官模样的人。算命先生拱手行礼，要求查一查邱开渊的生死簿。判官拿出来放在桌子上，算命先生翻开就让邱开渊自己查看。上面虽然写的都是蝌蚪文，但是奇怪的是邱开渊全都认得。只见那个生死簿上写某年某月，邱开渊本来要摔断腿成为瘸子，但是因为修建了桥梁改成了摔伤。后面还有很多，比如说他应该得病啊，应该被蛇咬啊，应该耗损钱财啊，都是因为他做了善事而被取消。最后一行写着某年某月，邱开渊本来该被酒水呛死，因为救了母牛，因此延寿10年。看完之后，邱开渊这才相信，做善事确实能得到福报，只不过他不知道而已。算命先生就向判官告辞，带他回到了阳间。睁开眼之后，邱开渊站起拱手感谢这个算命先生。算命先生就说：“所以说善人的命真的算不准，你只要一直继续做善事，福报更多，有可能还会再延寿，真的是说不准的。”这以后呢，邱开渊更加坚定地做善事的决心和信心。他一生做了无数无量的善事，后半生就平平安安，活到90多岁才寿终正寝。他心知肚明，肯定又是被延寿了。真是好故事。也是真的是更让我坚信，就是善有善报，行善就是能改命。对，而且不是每一次我们改命自己都会知道的它不一定是让我们大富大贵啊，或者如愿以偿，它可能就是帮你躲过你命中本来有的一个劫难。所以这个是很神奇的。这让我想起，其实在我们禅堂也见过很多相似的案例。我们很多那个师兄师姐来都是得重病然后经过修行，然后都得到了延寿。是啊，他这个就是延寿的人有很多，待久了之后他就忘了这件事儿了。对，还有的都忘记之后，还甚至有一天有点什么腿痛腰痛还会问：哎，我为什么这么修还会腰痛腿痛呢？你都忘了说曾经什么医生告诉你还活半年，是现在7、8年10来年都没事儿，是，对不对？他都待就忘了，是他因为他觉得自己是个正常人了，他在乎的是一个小的事情，对，其实已经命运改变了，对，就是，我记得像有一位那个，就是很多位了，其中有一个特别厉害的，在马来西亚的某个禅堂，有位师姐，那个她叫宁航师姐，对，宁航师姐，对，她是那个胰腺癌，胰腺癌是，她一直连着5、6个脏腑，对，她当时切除了她的胰脏胃肠胆子宫就是几乎5脏6腑就没剩多少了，当时特别病危。然后就是他的一个好朋友给他介绍来菩提嘛，他当时来然后修，觉得很有效果，然后就是每天修4个小时，然后这么坚持的做，而且他不仅自己修炼呢，还去带人修炼，然后还不断的做义工。结果就是他修了大概4、5年之后回去检查，医生说真的是个大奇迹，他的这个竟然好了，医生都很惊讶他还活着。对，因为这类癌症几乎没有人能活下来。对他活了好几年，现在还是健在。是前几天才见到，他气色还特别好。对。一般上这个胰脏癌，他们就是1年到3年，基本就对。但是他就竟然到现在应该已经11年了，从他第一次诊断到现在。我们帮过的人当中还有的奇迹，本来是诊断的是那个。有的是乳癌，还有我记得在很多年前还有一位是肝癌嘛，是，3家医院，都证明他是肝癌，晚期晚期了，对，那一个是我们帮他加持，他也修炼
也做些功德。那么就是最快的一个是1个礼拜以后，对，去医院检查，医院特别尴尬。他到之前给他定性的这个3家医院，3家医院都给他道歉，说可能我们的机器有问题，检查有问题，说你没有癌症，就说没有癌症，实际上是我们帮他做了一些处理，改命了啊，对，那有些就是修嘛，还有修法的，好了的，医院也觉得很困惑，这是怎么回事儿？对，非常确定化，就是他几种方法确定他是癌症，可是现在没有了。是啊，真是很难以理解啊。对，太神奇了。那么还有的不是这么严重的病，对吧？就是他那些慢慢好了，还有一些就是灾难嘛。对，就是有些请那些命相师挺好的哈，给他看得很清楚，什么时候可能有血光之灾呀，是，还有本命年的加上，对，有很多就平安就度过去了。是。对呀，但是关键这个灾难没有发生，他觉得就是没有灾难。对，其实有时候是功德所致，而改了命运。对，这种多了。是，所以看了这邱开渊的故事，真的就是明白啊哈，就是其实平时能够平平安安的活着，都是功德所致。对，这就是提醒大家哈，就是人为善，福虽未至，祸已远离。就是人为恶呢，就是祸虽未至，福已远离。所以呢，就是我们要诸善奉行，就是莫因这个善小而不为哈。就是我们平时要学会积累着，就是有一种叫日行一善的这样这种意念哈，让自己每天都能做一点善事，让自己每一天都能给别人带来一点好处，要去这样做人做事哈。感恩师父。其实行善不止改变我们今生的命运，还有我们自己的来世，还有就是会传承给我们的子女的。对，对，其实就是说这个往子女身上，还有自己的未来哈。子女说都已经生了，那我做善事对他有好处吗？有，能。他吉祥的能量，它和纯遗传的那个基因概念不是一回事儿。就是你的孩子很大，包括你的，其实我们作为晚辈给长辈做功德也一样的，同样会达到相当的那种超然的效果，对，是吧？比如给这个长辈祈福哈，延寿啊，给长辈祈福做功德，能够去天堂啊、极乐世界啊，这些现象都是存在的，所以并不是说你生他之前做功德才有效，不是这样的，所以为自己、为后人、为家人做功德都是有效果的。好的，师父。对，那说到孩子，我这边也有一个故事，是关于孩子的故事哈，叫败家的儿子隔世的仇恨啊。对，在唐朝哈天宝年间呢，有一个姓惠的官宦世家，到了惠恩英这一辈呢，人丁稀少，就剩他一个独苗了。那惠恩英呢，从小体弱多病，父母啊就把他送到寺庙里去寄养，成为了俗家弟子。到了16岁以后呢，还俗回家，娶了妻子。因为只有这么一个独苗，父亲呢也不让他为官，就当起了富家子弟。那惠恩英结婚多年，一直无子，就没有生孩子。这呢把他也急坏了，四处求神告佛。终于啊，在他30岁这一年，老婆生了一个儿子。可是儿子出生后一直啼哭不止，到了第3天，惠恩英啊就去拜见庙里的老方丈，想请方丈给看看是怎么回事儿。那惠恩英从小呢是寄养在这个寺庙里的，所以和老方丈很相熟，称呼他为师傅。老方丈笑着说：“你这个儿子啊大有来头，带我去劝他一劝。”这个时候啊，老方丈来到惠家，拍着婴儿的额头说道：“你已经如愿以偿，还哭什么呢？”婴儿的哭声戛然而止。惠恩英啊就恳请老方丈给儿子赐个名字。老方丈想了想，就取名为化无，就是大事化小，小事化无的化无。
那惠恩英很欢喜啊，就把老方丈请到厅堂里用茶，也问起他为什么说自己的儿子大有来头呢？老方丈笑而不语。这个儿子惠化无呢，刚过1岁啊，就开始得了一种怪病，时好时坏，还经常要吃药，吃的药啊都是好药，光人参啊就不是一个小数目。那等到惠化无5岁的时候呢，惠恩英呢就想效仿自己小时候，也想把儿子送到寺庙里去寄养，可是呢却被老方丈婉言拒绝了。惠恩英很生气地说，我们家是这个寺庙的大施主啊，每年都拿出了几千两银子供奉香火，现在需要帮忙，怎么不给一点面子呢？老方丈叹口气说，也罢，我告诉你原因吧。你的儿子啊是来败家的，你们惠家啊命中啊注定会败在他手里。他的怪病主要是消耗钱财的，与体质无关，所以呢也不能寄养在寺庙里。那惠家的祖上做官，为了敛财，做过很多伤天害理之事，影响了惠家的气数。到了你这一代，人丁稀少，身体欠佳，就是气数使然。那你爷爷呢？以前在朝中当大官，跟一个姓卢的高官有矛盾，他们互相诽谤，最后你爷爷占了上风，把那个卢高官给搞垮了。卢高官被斩首，家产也被抄，后代沦落到乡里要去种田。卢高官死后啊，魂魄在阴间四处告状，要求回到阳间报仇。可是阴间早有安排，对惠家也已经实施了惩罚。卢高官还是不服，层层上告，从冥界一直告到天界，最终被批准投身到惠家，败光惠家所有家产，让惠家后继无人。讲完缘由之后呢，老方丈叹气说道，万事皆有因果，一个人的生活遭遇都是命中注定，故此老衲无能为力，爱莫能助啊。惠恩英听完，心里沉甸甸的，垂头丧气回到家里，闭门不出，苦思了3天3夜，头发也白了一圈。想不到惠家苦心经营了几代人，都要毁在儿子手里，一切都成了妄然。他从小在寺庙里长大，也深受佛法的熏陶。3天后呢，他忽然顿悟，既然一切都是身外之物，又何必念念不舍？他原来一直以为勤俭持家是一种美德，如今看透了生死名利，就开始捐献家财。与其让儿子败光，不如拿来做一些好事。于是惠恩英把家产委托给管家去管，自己呢就开始热衷于建桥修路，救济穷人，捐钱捐物，从不吝啬。而且他还找到卢高官的后人，赠送了许多财物，让他家的后人也能读得起书。儿子惠化无长到7岁的时候，成了一名顽童，不愿读书，总是偷跑到外面，和乡里面的顽童们混在一起。有一天几个小孩玩火，惠化无点燃了草垛，引起了火灾，烧毁了10几间房屋。村民们找到惠家要求赔偿，惠恩英心知肚明，这才是报应的开始。他没有责备儿子，拿出钱财给每户村民建造了几间大瓦房。村民们因祸得福，也就不去上告了。有时候惠恩英默默地看着儿子，猜不透下一步他会闯出什么祸事来。到了第2年，北方闹起了灾荒，涌进来好多难民，大街小巷里都是饥饿的人。惠恩英召集全家，施舍钱财救济难民。他最后只留下了3000两银子和1个米仓作为家用，剩下的所有银子和米仓都拿来开设粥棚，施舍给难民，还买了不少的棉衣施舍给难民们。就这样，一直到来年的开春，难民们都能够回去耕种了。可是惠恩英的家财已经消耗了8、9成。又过了1年，儿子惠化无的身体忽然间就好了起来，
而且性情大变，开始静心读书。此时惠家虽然元气大伤，但是瘦死的骆驼还是比马大，供儿子读书还是绰绰有余的。可是惠恩英早已经心死了，对儿子不抱希望，也不去督促他的学业。不过读书先生很喜欢这个孩子，常常在惠恩英面前夸奖儿子早晚会成大器。惠恩英根本不放在心上，唯一让他欣慰的是，这以后儿子再也没有闯过大祸。那惠化无呢？这个儿子啊，学有所成，一路科举考下来，20出头便中了进士。因为他是官宦世家，得到朝廷重用，留在朝中为官，最后还娶了高官之女为妻。后来惠恩英和老方丈闲谈，说起了往事。老方丈感叹说：“世事变化无常，惠化无的命运能够得到改变，惠家得以延续香火，都是你舍弃家财做善事的结果。”这故事也好有启发性啊！对，原来做善事还可以解开前世的仇恨。是，说还有一个就是，就是你的孩子也好，或者是遇到一个爱人也好，有时候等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发现这种情感好像并不是纯粹的一个情感，比如说孩子吧，稍微长大一点，就是他要么就是得病，对，总在花钱，要么呢就是弄出点别的是非来，总来败家，不是乖不乖的问题，他根本就是惹是非的人，不务正业。对，那么还有再大一点的之后呢，如果你管不了的话就赌博呀，吸毒啊，是吧？就是各种这种烧钱的这种恶劣行为就数不胜数。那这个就好像是来讨债的。是啊。他不把你这个家业给你掏光了的话，他就誓不为人。是。我觉得这个就是相欠的。就刚生下小宝宝都可爱，等之后到这个的时候，真的是非常可恨。很可恨，但是又不能舍。对，你舍不得，就是你的亲人。是。对。所以师父以前说过，若不相欠，今世不见。对，这个相见的概念，我觉得有几种人都是你看从这个父子母子这关系还有他是夫妻，有些夫妻来从相爱认识之后，从相爱认识到结了婚之后就开始打，就打到那个仇的程度我觉得干嘛还在一起呢？说这不行，也分开还不行，还没有吵的对手，要继续打，这个其实越积这个债务就越大了，来世还得继续做夫妻，继续吵的，是吧？其实还有的就是说，某人遇上了某人，他们不是夫妻，也不是母子，对不对？比如说好像变成朋友了，还有的变成这个员工雇员，是吧？一样有的来破坏你，对吧？所以有些人来到你面前，不是来帮你的，是来破坏的。是。但是也有好的缘分他来帮你的也是一种过去的一种情缘，报恩的。对呀，他就是他发誓，因为你对他好嘛，他就发誓来保护你，那么，所以等有一事你遇到了某人，你看他也挺喜欢，他可能帮你消除了一个大的灾难。对，贵人所以就是这都是情缘之间的关系若不相欠，怎能相见呢？真是。对，那这个惠恩英他也是，他明白了他和儿子，你看老方丈给他解释了他们之间的姻缘之后他还是接受了他的心态还是很好的。他不光是听解释他事实真遭钱呐，对不对？这个老方丈再加上解释，他才理解了。对。其实他的祖上也有点缺德，对不对？对，是搜刮民财嘛。对。搜刮民财的话就会出事儿就是你不义之财得来的是，最后还得要快速的流出去。对。那比如说别人拿你的钱，你很狡猾，对不对？拿不了走，但你的亲生孩子呢？你没有办法吧？没办法。你就得往上砸钱。
对，相欠了，是，嗯相欠不能欠债啊，对，这都是高利贷。高利贷，像他这样子算不算就把这个债还了，然后之后就是反正把一个败家的孩子就变成一个还挺成功的一个孩子。哎，新家的孩子，他这个案例就是还完了，还完了之后，他这个孩子也变成一个好人了，对吧？而且开始信家，对吧？他这个变呢，是与这个主人哈，经过老和尚的开导之后，开始去施舍，对，对不对？施舍到一定程度，功德就圆满了，就那个债还完了之后，哎，他的孩子转化了，他开始兴旺起来，还真是，对，所以也是我们今天听了这么多故事哈，师父哈，都是关于这个命运的哈，命运这个天命啊，注定的命运啊，命运之后还有可能因为我们行善而得到改变哈，对，那我们今生的命运的好坏，它是怎么决定的呢？命运的好坏啊，我觉得还就是功德。我们这个讲过无数次了哈。你看我说这个的不是盲目的来打发大家回答，我们当今的人都是学习的这个知识面太广了，你想骗都骗不了，也没那智商，对不对？大家都懂一点。是。那我在研究这个事情的时候，我要首先我自己能想通，能够各种证明，能证实自己这个看法是正确的。之后自己信了，我才是告诉你这个道理。这个命运，如何命相结合起来呢？咱比如说普通的算法，就是你的年月日时辰结合起来算。说这个谁规定的这个东西，这个时间点就是这个命呢？理解不了，对不对？好了，但是你看我们的五官，我们的脸，细看每个人都不一样，都有差别。亲父子、双胞胎，细看都有差别，对不对？它有差别，就是它的命是不一样的。再加上这个命相特征，你看有些就是从成功的，到败家的，到中途甚至是被犯法枪毙的等等各种这个相，如果你会看一点的话，其实都写在脸上。所以如果这个孩子还小，比如说16、17岁，也没犯过什么大错，就是他的好事也好，坏事也好，这个时候还没有表现出来的时候，如果找算命先生给算的时候，其实通常如果好的话，大家就会很开心如果算出来不好的话，你又特别生气，你说你这个算命的胡说八道，你这样不但不给钱，挨打，对不对？但是如果说要不骗人，算出什么来，你就要去承受什么，那就奇怪了。所以我在研究这个命相的时候确实很多人的就是有什么样的相，就有什么样的命。但是纯算命的人来说呢，就有什么样的命，就有什么样的相。它是不同的两个学派比如说我呢，假设先学相学，我一看说这个人，比如说这个额头还比较饱满，眼睛明亮，五官比例协调，这个还是一个挺富贵的相，那由这个相上来判断说这个人命挺好的。但是会算命的人呢，说一报你的生日时辰，一算说这个是好命，我再给他讲相，他一看见这个人就说怪不得长这么好的相。所以他两种学派最后都巧合到了一起，就是有这个命就有这个相，也就是有这个相就有这个命。那到底看的人来解读你的命和相的人就有没有这么高的知识和功夫，能不能把你的这种研究能说得很细致。这是这个算命者的水平问题，和这个我们长的我们的相我们的命没有关系，就是解读你命的人是不是有这么多的智慧。还真是。对，有的算命的我们也接触过，他就说的很这叫什么笼统，对，很笼统。但我也是这样。
我说的也笼统。不是的，师父说的不一样啊。对，有的就是很笼统哈，就怎么说都行。可是像刚刚咱们之前师父讲郭宝昌的那个大导演，他给他算的命，那就是一板一眼的，什么时候出什么事儿都说得很清楚。是啊，是恐怖吧哈？就你听的时候哇，真是头皮发麻。对，就会对，是。我们小时候遇到很多类似这样的事，对，从我的师傅啊，到我教我命相学的师傅，那个哎，给人说的时候，真是觉得害怕，哎，还有那个孩子，有一个小孩8岁来看的时候，别，就是他想给他找一个好学校啊，怎么找好名医看呢？师傅说，哎，别看了，就说，你对他好一些就可以了。哎呦，也就是说，他呢使命可能就是到9岁就走了。你现在看病也没用，你给他上好学校也没用。你听的时候，从我听的人都害怕。是。他的家长什么样的感受啊？对呀。哇，真是害怕。所以这个我们的命哈形成的，就其实佛已经告诉我们。种瓜得瓜，种豆得豆。若知前世因，现在受者是；若知来世果，现在做者是。啊，这是我们的命运的这个现象，好坏的差别，是与我们的功德业力啊有着绝对的关系。那你想让自己的未来变得更好，那你现在开始就有善心啊、善念，还有善行。善行中其中要有善语哈，对，你要说好话，你不要总说一些特别伤人的话，对，所以有一颗善心哈，就特别的重要。所以我倡导呢，就是说让自己做一个善良的人。我还倡导说，能不能试着学着叫日行一善。这一善可大可小，并不是说你一天要捐多少钱，也不是这样子。每天都可能有一种发一个善心，给别人带来好处，或者给他人带来快乐，这都是日行一善。这个功德就在于日常的积累，不要是叫做大难临头来抱佛脚啊，这就晚了。对，要把这个善行积累起来，是最终一定有一个非常美好的命运。真的好，感恩师父。所以就是日行一善，也是日久天长，可能也就养成了这样行善的习惯了。对对，像我们讲那个邱开渊，他虽然一直行善，他开始没看到有什么好的回报，但他习惯了，他还是会碰见需要有难的人就去帮。对，所以提示这个习惯特别重要。就变成这个善了哈。最后从听到执行，最后这个善心和你的精神合二为一了。善良就是你就是善良，而你所有的行为就是为了善良，而不会轻易的去剥削他人呐、伤害别人呐，不会有这样的行为。对，因为善良是你的习惯。是，就是可能也是一个自我的提醒哈，我就是一个善良的人，对，自我的定位，我就是一个好人，对，是，就是我们其实在这个修行中哈，不断提醒自己，其实也在不断提升自己的境界。当我这个善也分小善和大善哈，就慢慢通过积累，不断的沉淀，就自动就提升了。就是你的善念在不断的积累和提升的过程，就从小善变成大善。从爱自己、爱他人，最后变成叫利益众生啊。对，那这个善就是有不断提升的空间呢。那多好啊！对，变成一个大慈大悲的人哈。是，对，所以我提醒大家，就是说，在走向这样一个心灵成就的这个过程之中哈，其实就是在佛门来说，就是凡人呢是爱自己。我发现有很多偏忧郁的朋友啊，他在乎的就是说，他骂我了，他瞪我一下，他背后说我闲话，还有说我胳膊痛，是不是我要死了？还有今天有点牙痛，是不是别人给我下毒了？他总把什么事情都想得特别的负面，特别的坏哈。对，这是不行的哈。
所以呢，这个大善良的人呢，他是放下自己的感受，而是去为别人能做点什么。像我讲的搏击那样哈，对，你看在这个大风大浪之中，人平安的度过。是，哎，他就是这样，给别人总带来好处，但是他不给别人去竞争。通常善良的本身就是没人可以跟你争，因为你不与人争，只想自己做一个好人，对不对？那两个人呢，都是贪心太重的人，对不对？引来杀身之祸的呢，更是说把别人给灭了啊，别人给取代了，让我得到这个权利和荣耀，是吧？最后就灭的就更早。那只是利益他人的人呢，别人不想灭你，因为你从来没有这个意识来灭你，因为你是个好人，对，你对他没有坏处。你还总帮他。对，所以呢，在做人的时候啊，一个学着帮人，第二个就是吃亏是福。像我母亲经常教导我，就是学着吃亏。说你长大你就懂得了，吃亏是福。所以这句话呢，也送给今天所有的朋友们哈，吃亏是福。我相信这句话。感恩师父。对，不断吃亏就变成有福的人了。是好的，好，日行一善，每天都学着吃亏。感恩师父。今天真的是这一课上的太重要了。非常感恩师父的指导。好，那其实浴佛节也快要到了哈，师父啊，5月15号哈。对，其实再过1周多就到浴佛节了。那它也是释迦牟尼佛庆祝释迦牟尼佛圣诞的日子啊。师父以前经常跟我们讲，在佛诞日其实是最殊胜、最吉祥的。对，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多做功德，哈，多做善事哈，得到的加持护佑那是翻倍了的。是。所以非常感恩师父为我们的网友哈，为全球的网友来开设浴佛节供灯的项目叫佛光普照祈福灯这个灯呢有18天啊，师父非常慈悲，18天的祈福灯只要美金68元就可以供上了。那这一份灯呢，我们供上呢，就可以帮助我们和我们的家人能够消灾灭难得到智慧光明、健康长寿，还能圆满我们心中美好的愿望。所以这个时候不光为自己为亲人为朋友去做功德，真的是非常殊胜的。那今天学到了行善一定能够改变命运的这样的道理一定对，我们就是要累积我们的善行，累积我们的功德。是。感恩师父，然后还给各位网友们分享一个好消息，就是我们现在两边慈悲音呢都上架了师父特别精心挑选的文房四宝，然后有我面前的这些毛笔，然后这个毛笔呢特别特殊，就是有4款，然后上面都有刻着不同的祝福语，都是师父亲自设计的，就有平步青云、独占鳌头、金榜题名、锦绣前程。那我们都知道毛笔是文房四宝，也是特别好的风水宝物。那放到家里放到孩子的书房中能够保佑孩子们智慧通达，然后家族事业也兴旺发达，给孩子送礼都特别的好非常感恩师父。那除此之外呢，慈悲音上也有几款特别精美又可爱的小笔筒。这个笔筒就像个小的聚宝盆一样，然后在家中既能聚富贵，聚财运，还能聚智慧。感恩师父特别精心的为网友的挑选。好，对，这些都能开智慧的哈。是。希望家里有智慧的人，智慧的孩子哈。其实是每一位父母都最期盼的孩子能够有所就是能够走正路能够开智慧。感恩师父，感恩师父。那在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圆满之前呢，也想祈请师父加持我们每一次为直播做赞助的这些发行功德主们。对一定会加持他们呢，祝福我们所有的赞助者赞助商都能够平安吉祥，收到；大吉大利，收到；大福大贵，收到；事业兴旺发达，收到；全家幸福快乐，感恩师父；还有健康长寿，收到；感恩师父。
那我们也看到了，我们把这个赞助名单啊都放在了这个师父的这个桌子上了哈，就和我们一起的佛光普照哈。对。那也跟网友们分享一下，其实自从我们的 YouTube 开播以来哈，特别受到网友的欢迎哈，粉丝一路以来不断的去增长哈，到现在 YouTube 的粉丝呢都有超过1600万了脸书上呢就 Facebook 上哈也超过500万了，所以加起来2000多万了。我们的粉丝数，那涉及的国家呀也到了170个国家。其实全世界也就180个国家。对，基本上世界每一个角落哈，都有人能够受益于师父的直播，受益于师父的教化。比如说有哪些国家呢？就比如说欧洲啊哈，欧洲其实很多国家，很多先进国家都有哈，什么北欧啊、荷兰呐，这个还有中欧德国呀、法国、意大利呀，还有保加利亚呀，这个爱尔兰呐，还有一些小国摩纳哥、卢森堡哈，欧洲基本上都有，都铺到了。对。那北美呢？那美国肯定的哈，加拿大没得说，南美很多国家也都有这个秘鲁啊、阿根廷啊、智利啊、巴西呀，还有非洲的很多国家埃及呀、摩洛哥呀、埃塞俄比亚呀，贫富的国家都有对，那亚洲其实几大洲我们都是有的好，太好了，太好了。对，非常感恩师父。其实我们观看次数从2023年以来已经达到了3亿次了。3亿了。对。哇。对。不错不错。师父的佛光已经照到了很多很多户的人们的心中和他们的家中谢谢大家。感恩师父。好。那这个通过大家的这个帮助哈，我们这个来给大家讲一些知识的这个信心呢会越来越足，总会希望说把吉祥和有价值有用的一些东西哈来给大家分享哈，从修行到生活的各个方面的哈，还有大家的各种烦恼事物的哈，都和大家一起讨论分享哈，所以乐意给大家做这个服务哈，也感恩大家的支持哈。愿所有的支持者哈，所有的网友朋友哈，都能够如意吉祥。收到。健康长寿。收到。大富大贵。收到。顺心如意。收到。家族兴旺。收到。咱们该说下期直播。对。下期直播时间呢是亚洲台北时间哈，也是周日的晚上7点。那温哥华时间呢是周日的凌晨4点。好的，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内容就到这里哈，谢谢大家，我们下次直播再见。